今天上门洗一只会魔法攻击的战神金渐层。他就是会去抓人咬人，还是说就是只是害怕那种？平常碰都不能碰它，它主人都有，把手指都干穿了。哦，这么厉害。他屁股上是粘滑的是吧？堵死了，这个屁股都堵死了。已经几天没拉屎了，堵都拉不出来了。行，我等下给他好好弄一下。哦，完了，我还没碰都已经尿出来了。皮皮，我的妈呀！我去。你可以拍到正脸，其实他还是长得挺可爱的，对吧？你看，就是这个脾气有点大，是吧？出手可以吗？他不出手可以吗？戴手套吗？而且他这个就是先放在这里吧，因为他胆子太小了。这里已经不是重点了，这个真不是重点了。我操！干嘛有这么好笑啊？戒掉啊，戒掉！新的啊，没味的，不要说了以后。但他身上那么臭，把我的新手套弄脏了。你装发动机了吗？啊！你看这个阳台被你搞的，关你什么事？好了，走。我跟着你这一路上，我操晕了。你看，哇，这真的有点酸。我是哦，等一下，主要是那个味道太熏人了。天天老屎。我操，好臭！我也受不了了，说实话。让那些挑战蓝纹奶酪的博主来试一下。好，马桶打开。啊，太冲了！他这个到时候给他去喝点那种消炎的药，他这个屁股这里肯定沤烂了。这手套刚上岗1天就没了。好了，拿个新的吧，没。还不如烂肠里。直接泡盆里边。我这伤口不是几个伤口不会感染吧？那你好了，大哥你别这么凶。好了。不，我操！我自己把自己衣服咬烂了。你衣服质量真的差，避雷。哇天哪！你最爱的，我也没这么爱的。很小。好了，没事。我操！我操！哎呀，完了！我的妈呀！好了。我天哪！他这种他没有一个点是让他能休息一下的，没关系。哇，他这个没被打过，我真不信了。他太敏感了，你不管你碰任何一个地方，他都要跟你反抗。屁，改个名字吧。乖。像面对这种的话，我们还是一样的，花的时间多一点，然后去找他一个他能接受的位置。比如说他现在就是2个手控制住了，他就会安静点，看见就没刚刚那么挣扎了。我也该累了吧？屁股还是比较敏感，他自己也不会去舔，是吧？很少舔，他自己的，他自己也嫌弃。能，一点机会不能给。来。没有，主要是他现在他会稍微适应一点点。OK， 搞定了。你看这个屁股，看，红的看见没有？红的。等一下我给他这个屁股做剃了。真的假的？你下次别咬了。老逼灯。没事。你妈妈说的，关我什么事？就是看你不爽。哎呦！哇天！哎呦！你看他咬得多死！你松口行吗？啊，大哥，他怎么你了啊？松口行不行？啊！好，好，来，等一下，没事。哇，他这个越来越松口。我刚不小心踩到尾巴了。他多少？他精神方面。闭嘴！3.6分啊，因为他比2分的还有1.6，太猛了。梳下毛，就梳一下好不好？梳一下。
梳个毛，走吧，过来，你这待着吧，别，我怕了。